错过中途岛海战是我职业生涯中最大的失望，但我将回到太平洋，在那里我个人打算与那些狗娘养的以及他们的航母一决雌雄。这是1942年8月蛮牛哈尔西回到海军以后演讲中的一句话。2个月之前，他因为疾病错过了中途岛海战，回到海军以后，他被尼米兹任命为南太平洋战区司令。他决定大干一场，以宣泄心中所积压的怒火。虽然中途岛海战已经让胜利的天平稍微倾向了美方，但1942年的小鬼子仍然有着不小的本钱来负隅顽抗。就比如在南太平洋上，1942年6月以后，美国海军在这里的攻势并不顺畅，其中的重要原因就是指挥权混乱。这是因为在澳大利亚上蹲着一个重量级人物麦克阿瑟。阿跑呢，这个人大家都懂的，打仗水平非常一般，争权的决心却是相当强烈。要我堂堂麦克阿瑟大将军听尼米兹这小子的话，那不能够啊！你要打所罗门群岛，我就偏要守莫尔兹比，就不让你如意。为了解决这个问题，美国海军只能把南半球的战区又一分为二，麦跑跑管西南太平洋战区，尼米兹负责南太平洋战区，各打各的，这样就谁也不能甩锅了。南太平洋确实挺广阔的，但南太平洋打仗的地方其实也就一点点，主要都集中在所罗门群岛这块儿，其实也就挨着澳大利亚和新几内亚这一片，毕竟再远小本子也顾及不到了。所罗门群岛呢，位于澳大利亚的东北方，岛上也没啥战略资源，主要是位置好，刚好卡在美国本土到澳大利亚的航线上。小本子去抢所罗门群岛的重要原因，就是为了掐断澳大利亚的运输线，把麦跑跑困死在澳大利亚。所罗门群岛中的战略要地有瓜达尔卡纳尔岛、图拉吉岛，其中最重要的就是瓜岛，因为这所罗门群岛上不是热带雨林就是山脉，也是瓜岛北边有点平地，能够修建机场。所以1942年5月，小本子拿下瓜岛以后，就开始摇人在这里大兴土木。1942年8月，为了夺回这块战略要地，美国海军对瓜岛发动了进攻，意图夺回瓜岛。说实话，这次的进攻可以说是稀烂。在萨沃岛海战中，美国海军被日本海军暴打一顿，4艘重巡洋舰沉没，1艘重巡，2艘驱逐舰的受伤。不过万幸的是，运输船和登陆部队没有受到太大波及。就这样，陆战队这群小牛马踉踉跄跄地登上瓜岛，但是岛上的日本军队也没被肃清。就这样，双方互相往瓜岛上增兵，展开了一场围绕瓜岛的血战，史称瓜岛战役。从8月到10月这段时期，南太平洋战区的司令由哥姆利中将担任，但2个月的仗打下来，这位中将不能说是战果累累吧，也能说是一事无成了。连老好人尼米兹都忍不了了，他来到南太平洋战区，召集了海军将领，来了一次咨询大会，讨论是否该将哥姆利解职。大多数将领的回答都为肯定，理由是这位司令软弱不堪，缺乏决心。就这样，一位级别足够高、能力足够强，而且头也足够铁的司令来到了南太平洋战区，哈哈，正是蛮牛哈尔西。他那时对于离开航母前往陆地还颇有微词，不过想到这次直接给他升到了战区司令官，又能够杀鬼子，他就乐呵呵的上任了。实际上后来哈尔西能够超越好基友斯普鲁恩斯升为5星上将，和他这次担任战区司令有着莫大的关系。哈尔西上任以后，瓜岛战役已经进行到了白热化，小本子每天晚上都偷着运输大量的人力物力登陆瓜岛。就这样，一个小小的岛屿上面，美日双方的兵力全部突破了2万。由于所罗门群岛唯一一个机场位于瓜岛，虽然当时被美国控制，但是万一情况有变，那美国海军就会陷入到没有机场使用的窘境。因此之前参谋部已经制定了在距离瓜岛200英里的恩戴尼岛修建机场的方案，而且南太平洋战区参谋部也制定了一揽子撤离瓜岛的计划，不然美国海军一旦打输，瓜岛上的陆战一师就可能复刻巴丹半岛的惨剧。然而头铁的哈尔西一到，就来了一个灵魂三问：情况为什么会有变？我们为什么会输？你们的思想是不是出现了什么问题？全体海军听我命令，直接梭哈瓜岛，莽穿小本子。哈尔西上任以后，美国海军确实一改之前扭扭捏捏的风格。1942年10月26日，圣克鲁斯海战中，美日双方血战一场，双方都损失惨重。此战中，日军没有航母沉没，美军却损失了大黄蜂号航母。看上去本子小赚，但是在飞行员方面，日本损失126名，这个数字在珊瑚海海战中是90，中途岛是110，东所罗门是61。
可以说，珍珠港时小本子的那批精英飞行员已经损失大半了，战争已经进入了消耗战。美国没了航母还能再造，小本子没了飞行员还来得及训练吗？值得一提的是，在1942年末那段时间，美国可是相当忙的，在北冰洋要忙着往苏联的摩尔曼斯克运物资，欧洲方面还要配合英国准备收拾北非的隆美尔，后勤部门早就手忙脚乱了，对于南太平洋小岛上的战事可能就少了很多关注。而且美国这么庞大的一个组织，信息传递也是有滞后性的。瓜岛上的陆战医师可能汇报的是，日本人的枪口已经抵到兄弟们的脑壳上了，再不派兵，明天阵地就要无了。然而经过一级一级的传递，到了华盛顿可能就是瓜岛情况危急，希望总部在合适的时候派遣支援。这个时候有一个能说得上话的长官，那对于基层士兵绝对是一件非常幸福的事情。比如哈尔西，他向年轻时就认识的朋友罗斯福总统修书一封，在追忆往昔情谊的时候，顺带也提了两句有关瓜岛10万火急的情况。之后罗斯福总统在往给参谋长联席会议的备忘录里随口再那么一说，这物资不就源源不断的送来了吗？在短时间内又有将近6000名陆战队小牛马和大量物资被送到了南太平洋战区。同样是前线部队被困热带孤岛，麦跑跑和哈尔西这就是高下立判，一个是躲在防空洞里被士兵们骂成缩头道格，另一个则是不顾危险亲临前线。手里的家伙好，咱腰杆子就硬。哈尔西火速飞往瓜岛，告诉已经被疟疾和饥饿折磨成皮包骨头的陆战医师小牛马们，兄弟们再杀2天小鬼子，物资和支援已经在路上了。哈尔西本来就是基层出身，说起话来很有美国士兵那种粗俗的幽默感，顿时把一群陆战队小牛马们感动得眼泪汪汪的。光说不练假把式，物资到了就要调船来运啊。巧了，小本子也是这么想的，这次他们俩就在瓜岛上杠上了，比比看谁的头更加铁。1942年11月12日深夜，日美双方的补给护航舰队不期而遇，瓜达尔卡纳尔海战就此爆发。由于天色已晚，双方都是到了极近距离才发现对方，顿时战作一团，也不管什么章法条理了，可谓见船就轰。整个战斗混乱与激烈程度在海战史上都是相当罕见的，战后双方更是损伤惨重。美国方面不仅沉了2艘巡洋舰、7艘驱逐舰，卡拉汉与斯科特2位海军少将指挥官也英勇牺牲，这在美国二战历史中都是少见的。如此惨重的代价让美国海军这边一下子就慌了神，虽然本子也死伤惨重，但这是我们在上帝视角看到的，现实不是游戏，打死一个敌人你头上也不会跳击杀术。日本人究竟承受了多大的损失，当时谁也不知道。在那时的美国人看来，他们只知道在这2天的瓜岛，美国海军受到了重大损失，华盛顿一片紧张，就连罗斯福都开始考虑是否要继续坚守瓜岛。这个时候，哈尔西这位铁头蛮牛起了重要作用。他11月13日就直言，猛烈的进攻就是最好的防守，一个舰长只要将他的船和敌人咬在了一起，那他就没有错。他相信前线官兵的水平，尽管己方损失惨重，但日本方面绝对不会比己方轻松。因此哈尔西无视损失，继续加仓，派遣以企业号为核心的特混编队防守瓜岛海域。除了航母编队，哈尔西把自己的旗舰华盛顿号战列舰也扔进战局，由威利斯里少将指挥，带着另外1艘战列舰以及4艘驱逐舰驰援瓜岛，是要把小日本干翻在瓜岛。到了11月14日的上午，哈尔西的坚持终于得到了回报，美军飞机发现了日本人运送物资的运输舰队，瓜岛陆基机场以及企业号航母上的飞机立刻起飞。整个14号的白天，美军开始了炸弹秀，1艘又1艘的驱逐舰和运输舰被炸毁。根据美军飞行员汇报，整片海域上密密麻麻的全是落水的日本人。经历了这场战斗以后，总共有10艘运输船被击沉，日本原定计划运输的 1.3万人和1万吨物资，仅有2000人和5吨物资被送上瓜岛，剩下的物资和小鬼子全部沉入海底。瓜达尔卡纳尔海战以后，日本已经彻底丧失了进攻瓜岛的能力，余留在瓜岛上的残部也因为孤立无援，只能防守。哈尔西上任以后，指挥的几场战役可谓一举奠定了南太平洋上战斗的胜利。这位美国人眼中的海军英雄声望更上一层楼，美国国内开始了对他铺天盖地的赞扬。11月19日，蛮牛哈尔西正式被授予4星上将的军衔，成为当时美国海军除了威廉莱西、金尼米兹、哈罗德斯达克、英格索尔的第6位上将。
这时候咱们就要说到这位哈尔西上将了。此人的性格有点像谁呢？没错，就是十里八乡有名的俊后生李云龙。第一，此人对于部下非常大方宽厚，只要你能打赢胜仗，好吃好喝的全部不亏待，在瓜岛上面开 party 都没有问题。就比如在1942年12月的海战中，有一艘巡洋舰被日军重创，眼看就要不行了，舰上官兵找了一个荒岛，砍了几棵椰子树给舰艇打补丁。为防止被日军发现，他们还关闭了无线电，以龟速漂流了20多天抵达悉尼。由于瓜岛战役，这艘船上的士兵已经连续作战了7个月，好不容易抵达悉尼这个花花都市，当然要休息一下。然而参谋部那边却要求他们立刻出发执行护航任务，这可把船上的美国大兵惹毛了，以舰长带头当作没看见，先去悉尼和护士妹妹跳了一晚上舞，到了第2天早晨才出航执行任务。参谋部当然立刻向哈尔西告状，哈尔西却哈哈一笑，向告状的官员笑骂道：他们怎么能这么做？不过我要是连轴转了7个月，我也不听这个命令。好了，这事儿就这么结了，等他们回来我好好批评一下他们就行了。除此以外，哈尔西抢人的风范也颇有电视剧里老李的那种感觉，基本上被蛮牛相中的军官，他都会不顾一切的捞到自己麾下，而且对于自己下属，哈尔西真的做到了有功必争。比如在一次和尼米兹的会谈中，哈尔西试图为自己一名理应升到上校的军官争取权益，不过老狐狸尼米兹又开始打起了太极，气得哈尔西扬言，如果后边司令部不肯颁布升职命令，那我就自己先给他颁布了，吓得尼米兹都绷不住了，惊呼看在上帝的份上，请不要这样子。最后的事实是，司令部如期给哈尔西那位中校手下升了官。最搞笑的是，哈尔西与南太平洋诸岛当地政府的交往，事实上所罗门群岛大部分是法国殖民地，小部分是英国殖民地，还加上一个边上的新西兰政府。这群人处在一个非常拧巴的状态，一方面他们要靠老美保护，以免被小鬼子霍霍，另一方面他们又想表现出一些存在感，以显示自己不是美国人的附庸。假如这里是尼米兹来管，他肯定会非常圆滑的处理，既能够保证美国在这里的利益，又不至于和当地政府关系弄得太僵。但是这里的头都是蛮牛啊，他哪里管那么多国际关系，吃着爷的饭还敢挑刺，给老子爬，不服自己上去打鬼子，常常把那些官员代表骂得灰头土脸，非常好笑。到了1942年12月，瓜岛大局已定，已经半死不活的陆战1师小牛马被换了下去，上来一个兵强马壮的陆战2师，再加上美步兵25师，在海空优势的加持下，2个月时间内，瓜岛上的小本子节节败退，最终于1943年2月9日偷偷搭乘舰艇跑路。瓜岛战役以美军胜利告终。打完瓜岛，麦克阿瑟那边也算是搞定莫尔兹比附近的鬼子了，2个战区开始同时进军，目标直指日本人在几内亚最重要的基地拉鲍尔。不过去年的问题又来了，麦克阿瑟的陆军和尼米兹海军该听谁的呢？最终美国后方还是做出了决定，哈尔西归于麦克阿瑟手底下管辖。麦克阿瑟可是连尼米兹都受不了的重量级选手，你们猜这2人会摩擦出什么样的火花？实际上并没有什么波澜，这2人先前从未碰过面。一开始哈尔西对于麦克阿瑟也是抱有成见的，觉得他是个有名无实的蠢货。不过在1943年4月15日第一次会面以后，哈尔西似乎对麦克阿瑟留下了一个非常不错的印象。他后来写道，从那天下午见面的开始，他就赢得了我的尊重。在后续的战争中，我一直保持这样的感觉，我们之间也有争执的时刻，但是最后都能找到解决的办法。作为我的上司，他从来没有把自己的决定强加于我的身上。麦克阿瑟也对哈尔西充满好感，认为这是一位耿直坦率、充满活力的战士。这2人居然意外的融洽，这真是一对奇怪的组合。在麦克阿瑟对于哈尔西描述中，哈尔西倒是一如既往的模样，反倒是哈尔西对于麦克阿瑟的描述中，阿跑居然意外的谦和迷人。莫非阿跑看人下菜的功夫也是一绝？毕竟也是个美国5星上将，尽管有不少黑料，但没几个优点也不太可能啊。这次融洽的会晤结束后，哈尔西乘坐飞机回到南太平洋司令部，一回去整个司令部就向他汇报了一则喜讯。在他离开的这几天中，司令部收到了来自华盛顿的情报，截获了日本海军老大山本56飞机的行程。1943年4月18日，10架飞机从瓜岛起飞，顺利击毁了山本56的座机，山本56极大可能已被击毙。哈尔西听了以后故作严肃，然后愤愤不平地开了个玩笑，有什么可开心的？我倒是希望活捉他，然后牵着他在宾夕法尼亚大街上游街，你们在他后面踢他屁股，这样才解恨。众人哈哈大笑。没错，哈尔西确实是一个很像李云龙的人，他魅力非凡，有的时候也带点粗俗，最重要的是他能够迅速同化整个参谋部。
很多拥有专业能力、心高气傲的参谋，在刚进入哈尔西参谋团时，都认为这老头不过是一个有名无实的莽夫。但经过一段时间相处，这群人就会被迅速同化，快乐地和哈尔西聊天、喝酒。参谋部称自己为哈尔西的进攻策略部，并宣布世界上没有什么比和哈尔西一起共事更加自在了。到了1943年后半年，经过美国海军英勇奋战，日本在南太平洋的岛屿一个一个被拔除，马上就轮到了拉鲍尔这个重镇。不过由于之前在马绍尔群岛的登陆战中美军伤亡惨重，美国上层对于拉鲍尔这根难啃的骨头有些动摇。这时候哈尔西提出的跳岛战术登上了历史舞台。所谓跳岛，就是利用美国强大的海空优势，避开日本防守重镇岛屿，挑选薄弱岛屿进行登陆，将那些兵力众多的岛屿进行封锁。因此在荡平拉鲍尔周边岛屿以后，南太平洋的战事基本宣告完结。1944年7月，哈尔西卸下南太平洋战区司令的头衔，执掌第5舰队。到了这个时候，战争已经毫无悬念了，日本的败亡已经只是时间上的问题了。为什么呢？就说说第5舰队麾下的第58特混舰队，也就是大家戏称的灭国舰队，拥有航母15艘、战列舰7艘、巡洋舰21艘、驱逐舰69艘、舰载机891架、水上飞机65架。还没完呢，第5舰队还带着一个第5两栖特遣舰队，这个两栖特遣舰队拥有535艘舰艇，士兵12.7万名，阵容堪称豪华。实际上这支舰队是由斯普鲁恩斯与哈尔西交替指挥，斯普鲁恩斯指挥的时候称为第5舰队、第58特混舰队，哈尔西指挥的时候则称为第3舰队、第38特混舰队，以此迷惑日本人，让他们误以为美国有2支舰队。1944年6月到7月，斯普鲁恩斯指挥第5舰队拿下了塞班岛，而哈尔西上任以后，目标则是菲律宾西侧的帕劳群岛。但经过前期的一系列侦查，哈尔西觉得菲律宾上的小本子虚弱不堪，也别一点点啃帕劳这地了，不如直接猛攻菲律宾的莱特岛。麦克阿瑟那边一听当然是双手双脚赞成，毕竟这大爷想回菲律宾都魔怔了。尼米兹这边一合计，觉得哈尔西的计划也没啥问题，因此美国海军决定在1944年10月20日以后发动莱特岛战役。到了这个时间节点，本子的海军也基本快拼光了，因此决定放手一搏，召集了全国几乎所有能打的舰艇，迎战美国海军。人类历史上最大的海战——莱特湾海战一触即发。日本方面其实已经知道了硬刚不过美国，所以决定来一次调虎离山之计，派遣小泽治三郎率领一支航母舰队作为诱饵，意图引开哈尔西的主力舰队，然后派遣中央部队和南方部队袭击美国的登陆部队。航母作为二战后期的主力，为何会沦为诱饵呢？这是由于日本海军的飞行员早已经在长年累月的征战中损耗殆尽，这航母空有舰艇，没有飞行员，不就成了拔了牙的老虎吗？问题是哈尔西他不知道啊。我之前说了，麦克阿瑟和哈尔西有相似之处，你还别说，逃跑是想回菲律宾魔怔了，蛮牛是想拿人头魔怔了。中途岛的功劳没有捞到，一直是哈尔西心里永远的痛。这次有块大肥肉在眼前晃悠啊，哈尔西哪能受得了？于10月24日调集舰队一路北上，追杀他认为的日军主力。事实上，这次登陆作战是麦克阿瑟和哈尔西2支部队协同配合，但这次他俩职级相等，并没有一个总指挥来全权负责，消息的传递非常混乱，这就导致了哈尔西北上的消息，麦克阿瑟手底下的第7舰队并不知道。逮住这个机会，日本海军的中央部队从圣贝纳迪诺海峡杀出，直取莱特湾的美军登陆部队。而此时第7舰队适合水面作战的战列舰舰队被调往了苏里高海峡，伏击日本海军的南方部队。在莱特湾只有一些负责登陆的护航航母，根本不适合水面作战。这个时候哈尔西距离莱特湾已经有400海里有余，根本不可能救援。面对以大和号为首的日本战列舰部队，莱特湾的美军登陆部队顷刻间就会有灭顶之灾。就在这个危急关头，美国海军真男人站了出来。塔菲3号小队，这是一支小型舰队的代号，只拥有3艘驱逐舰和6艘小型航母，整支舰队的吨位绑在一起，甚至还比不上日本海军的1艘战列舰大。为了保护莱特湾的登陆部队，他们依然勇敢地喷洒浓雾，冲向日本舰队，并对日本舰队实施炮击。护航航母上的飞机也全部起飞，尽管这些飞机都是用于轰炸陆地的，没有携带对舰鱼雷，但日军指挥官栗田健男还是被这气势给吓傻了。他将这支护航舰队误以为是哈尔西的主力航母特混舰队，吓得立刻转头就跑，错失了战机。
在危难关头，第7舰队指挥官金凯德多次向海军总部求援，尼米兹自然也是发报询问哈尔西的位置。这个时候笑话就来了，为了防止电报被破译，发报员往往会在电文里插入很多没有实际意义的短语，而哈尔西的报文就成了火鸡入水，第34次特混舰队究竟在哪里？第34次特混舰队究竟在哪里？全世界都想知道。署名尼米兹、金凯德、欧内斯特金。实际上，火鸡入水和全世界都想知道这2句是毫无意义的短语。尼米兹只是想单纯的问一下哈尔西人在哪里，但哈尔西那边的编码人员只删掉了火鸡入水，并没有删掉后一句。这句话就看起来像是哈尔西的好兄弟尼米兹拉着上司金上将，再顺带喊上金凯德，联合嘲讽哈尔西。据哈尔西边上的参谋回忆，哈尔西看到这份电报，立刻就把帽子摔到了地上，直接哭出声来了，吓得几个参谋一把扶住哈尔西，连声安慰。后来这个误会自然被解除了，但也要等到好几周以后。当时的哈尔西误判了此封电报的语气，只能放过了小鬼子做诱饵的航母编队，调转舰队，转头南下。这事儿让哈尔西战后都抱怨连连，认为他因为这个误会错失了大好良机。不过好在有惊无险，莱特湾海战最后美国还是大获全胜，击沉日军船只吨位达到30.07万吨，而美军的损失不过37000吨。但哈尔西抢人头坑队友的行为却降低了他的声誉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莱特湾海战刚结束后，很多人都对哈尔西议论纷纷，倒是麦克阿瑟捶了一下桌子，制止了众参谋，并说道：“够了，不要再说蛮牛的闲话了，在我的故事里，他依旧是个战士。”莱特湾海战作为太平洋海战中最后一场海上大战，战斗结束后，小日本就已经基本失去了海上作战的能力，只能龟缩在岛屿上，等着老美一个一个扫除了。哈尔西除了偶尔要头疼一下小本子的神风袭击，理论上就只需要定期派遣舰队，把菲律宾群岛上用炸弹犁一遍，然后迎接属于他的鲜花与荣誉。然而，一场台风把哈尔西的名誉吹了一地。1944年12月17日，哈尔西的第38特混舰队正在执行支援明都洛岛登陆行动的任务。这时候，侦察飞机报告，一个风暴眼正在东南200海里以外逐渐形成。事实上，快速撤离是一个好的选择，但为了继续执行支援任务，哈尔西还是决定冒险完成一次海上加油。到了18日，美军的水手发现风浪愈发猛烈，那个热带气旋逐渐演变为了台风，而哈尔西的舰队正好就在台风行进的道路上。更可怕的是，由于海上加油作业失败，舰队中的驱逐舰缺少油料，连逃跑都成了问题。没有办法，蛮牛将军只能直面台风。大自然的神风才是正版，小本子那个是山寨，威力自然不能相提并论。可以说，整个舰队被台风当成玩具丢到天上飞来飞去，一些驱逐舰的烟囱都已经与海面平行了，海水从四面八方涌入舰艇，电力系统顷刻间就被摧毁。对于这场大自然的愤怒，灭国舰队也牛气不起来了，只能乖乖站好挨打。这场台风造成的损失是令人惊讶的：3艘驱逐舰沉没，7艘舰艇严重受损，800余人被卷入海里，获救者寥寥无几，186架飞机损失。可以说，小本子珍珠港后都没有造成过这么大的损失。虽说老天爷是很难捉摸的，但这次损失的很大程度上要怪罪气象部门。哈尔西作为舰队老大，肯定要负首要责任。不过好在有尼米兹疏通关系，哈尔西这次被问责的力度不是很大，只是收到了一封内容为要对老天爷保持敬畏之心的电报。搞定菲律宾大部分地区以后，下一个目标则是琉球群岛，司令官则换为斯普鲁恩斯，哈尔西下场休息。等到1945年5月末，哈尔西接替斯普鲁恩斯，准备将琉球群岛上最后一批日军肃清殆尽。然而这个时候，台风它又来了。6月4日，气象局已经向哈尔西报告了台风的行程，只需要早点跑路就可以避开台风。不过哈尔西为了能让部队尽快投入战斗，选了一条和台风贴着的路径，希望能够精准躲开台风，然后快速进入战斗。其实呢，他的判断也没错太多。特混舰队38.4大队是成功和台风擦肩而过，但旁边的38.1大队就玩脱了，被吸入了台风之中。这次台风威力比菲律宾的那次小了很多，38.1大队一艘船也没有沉，但基本有不同程度的损伤，也不能继续投入战斗了。6人死亡，损失76架飞机。这次哈尔西算是彻底栽了，海军部长已经准备让这头老蛮牛直接退休了。不过好在有尼米兹和金上将说情，他们认为哈尔西在底层士兵和民众心中声望很高，贸然让他退休影响士气。就这样，哈尔西被放了一马，但作为对应的结果，他没有在战时获得5星上将的授衔。拿下琉球以后，日本本岛的覆灭也就是时间问题了。
直到8月15日，日本在裕仁的御营放送中宣告无条件投降。9月2日，日本的投降仪式于密苏里号上进行。麦克阿瑟虽然上去签了字，但整个场地都是哈尔西他们一帮子海军准备的。哈尔西作为一个对日本人恨得咬牙切齿的代表人物，羞辱日本那是相当有一手。他特意从海军博物馆里捞来1853年黑船事件时美国船只悬挂的美国国旗挂在船上，就像是在告诉日本人，启发你开化你的是我们，打服你的也是我们，千言万语汇成一句话，我是你爹。在签字的时候，日本外相重光葵又因为紧张和屈辱犹豫着是否签下名字的时候，哈尔西却觉得这老家伙在拖延时间，他厉声喝道：签字，该死的家伙，快签字。除此以外，尼米兹曾忠告哈尔西进入日本以后不要让部队实行掠夺，但哈尔西却把这个当成耳旁风。进入日本之前，有别的军官塞给哈尔西一叠日元钞票，哈尔西却一边摆手一边说道：到了东京以后，我不会为任何鬼东西买单。事实他也的确如此，他抢了2个日本花瓶和一辆汽车作为战利品，这辆汽车最后还被他带回了美国。哈尔西在日本待到了9月19日之后，他重新回到了阔别已久的美洲大地，在那里哈尔西收到了美国民众铺天盖地的欢迎。哦，对了，事实上哈尔西的5星上将是在1945年12月11日被授予的。关于这个5星上将，战争结束前就已经做好了商议，海军4个，陆军4个，海军前3个莱西、金、尼米兹早就是板上钉钉的了。至于这第4个嘛，就在哈尔西和斯普鲁恩斯这2个人中挑选。金和尼米兹反正是不想得罪人，就把这个选择权丢给了杜鲁门。杜鲁门最终选择了哈尔西，至于理由嘛，我认为决定性的因素肯定在于名气。斯普鲁恩斯老社恐了，能躲在房间里睡觉，绝对不接受采访，连日本的投降仪式都懒得参加。哈尔西不一样啊，典型的社交牛逼症，在媒体前名气也很大。更重要的是，你要给了斯普鲁恩斯，不给哈尔西，这人绝对要跟你闹上一闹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那就给哈尔西吧。关于蛮牛战后的生活，就和一帮子海军大爷一样，老穷鬼了。由于战后快速的通货膨胀，不管是尼米兹还是哈尔西的5星上将津贴都有点不够花。尼米兹还好，生活比较节俭，钱也够花。哈尔西的老婆因为有病在身，医疗费用比较高昂，所以蛮牛就需要捞外快了。具体的方式就是给别的人的公司当挂名董事，以及出去演讲当个人肉复读机。事实上，战场上永不可挡的蛮牛上将，在捞钱这方面就远不如好基友股神斯普鲁恩斯了。他这辈子没捞到多少钱。1957年，尽管他发誓要保住自己曾经的旗舰企业号，但由于没凑够钱，企业号还是被拉到船厂被拆成废铁卖了，只留了一个名头和一点点废铁零件。1959年，外出度假的哈尔西因为突发性心脏病逝世，享年77岁。从马后炮的角度来看，蛮牛运筹帷幄的技术可能不如斯普鲁恩斯，但他是一个热情、充满斗志的战士。正是有了他，美国海军才能度过1942年到1943年这段艰难窘迫的日子。他的功绩是难以磨灭的。这期的文案有1万字呢，逍遥写了好久。看到这里的小伙伴，请给我一个1键3连吧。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